Hello， 大家好，这里是飘飘哥。时间回到20世纪中叶，当时可口可乐是小款玻璃瓶装的，可乐跨过了太平洋，来到了亚洲、日本、韩国、新加坡、香港，当时的亚洲四小龙以及其他的东南亚国家，人们着迷于这种黑色的饮料。可乐作为一种时尚饮品，深得人心，在社会的各个角落都可以发现它的影子，甚至有些人把它称为快乐水，一天不喝就浑身难受。可是随着一起轰动整个日本的投毒案发生以后，这种玻璃瓶装的可乐被彻底的打入了谷底，也因此出现了我们今天现在看到的易拉罐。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咱们来掰扯掰扯。我们把时间推回到1977年的1月4日凌晨，日本品川车站有6名员工完成了一天的工作，下班一同走出了车站，准备走回距离不远的宿舍。走了大约200米左右的时候，他们经过一个公共的电话亭，其中一个女孩就在地上捡到了一个10元的硬币，她觉得今天自己的运气不错，刚想开口炫耀，这时他又在旁边发现了一瓶没有开封的瓶装可乐，而当年的可乐正是玻璃瓶装的。这个女孩很开心地拿起了可乐，还心想：哎，今天真的运气大爆棚啊，又有钱还又有可乐。可是回头看到其他的同事，犹豫了再三，出于好心便把可乐给了6个同事里年龄最小的一个，说道：我不喜欢喝可乐，送给你吧。可是谁都没有想到，正是这个女孩的这一个不经意的行为，却给这个小同事带来了杀身之祸。咱们看看到底是怎么一回事。这个年龄最小的同事名叫惠元明，当年16岁，还在读书。他的父亲是新干线的员工，而惠元明是来到这里做兼职的，想赚取一些零花钱。接着他们6人就回到了各自的宿舍。惠元明呢，随手就把可乐放进了冰箱。由于第2天休假，大家都不着急休息，洗完澡之后，大家就到了宿舍的2楼休息室聊天喝啤酒。这一聊就到了凌晨1点多。这时惠元明想起来还有一瓶可乐，于是他从冰箱里把可乐拿了出来，带到了休息室。打开刚喝了没几口，突然就把嘴里的可乐喷了出来，觉得这个可乐的味道又苦又涩，非常难喝，于是赶紧用自来水去冲洗自己的口腔。过了不到5分钟的时间，他突然的倒在了地上，身体不断的抽搐，渐渐的失去了意识。同事见状，赶紧的打电话叫了救护车。10分钟之后，救护车赶到了现场，并把他送到了附近的品川综合医院进行抢救。不幸的是，虽然经过1夜的奋力抢救，惠元明还是在当天的凌晨7点30分宣布死亡。在抢救惠元明的时候，医生就已经怀疑他的症状并非是食物中毒，所以在第一时间通知了警方。通过警方的尸检查明了导致惠元明真正死因的是氰化钠中毒，而氰化钠的来源在后续的见证当中也证实正是来自于那瓶捡来的可乐，并且剂量非常的大。众所周知，氰化物是一种无色的气体，带有淡淡的苦杏仁味儿。氰化钾、氰化钠都是无色的净体，在潮湿的空气当中水解会产生氢酸，而略带有苦味。大量的中毒常发生闪电式的昏迷和死亡，摄入后仅几秒钟便会出现焦躁不安、恐惧感，全身痉挛，随后呼吸立即停止。而小剂量的中毒也会在5到15分钟之内出现中毒现象，比如说口腔以及咽喉麻木感、头痛、恶心、胸闷、呼吸加快加深、脉搏加快、心律不齐、瞳孔缩小、抽搐、昏迷，最后意识丧失，以至于死亡。那么到底是谁把如此的剧毒之物置于可乐之中来毒害惠元明呢？当时的警方以为这是一起单一的事件，却没想到这只是拉开了可乐中毒的一个序幕。
早上8点15分，就在惠元明死后不久，离捡到那瓶可乐的电话亭不远的地方，一名中年男子突然的倒在地上，起不来了，立即被人送到了医院。然而到了医院后，发现已经没有了生命的体征。经过警方的检验，死因是氰化钠中毒。这名男子倒地的地方有呕吐的可乐的痕迹，在10米远的地方发现了一瓶喝了一半的可乐。同时在100米外的路灯下又发现了一瓶只剩了一半的可乐，这让警方察觉这已经不是巧合了，很明显这是一起连环杀人案。警方对这件事情高度的重视，警方根据可乐瓶上留下的指纹进行了搜索。随后警方组织了200人左右的特别行动小组，对案发的周围进行了彻底的搜查。在中午12点50分，在距离惠元明他们捡到可乐的地方600米处，另外的一家商店前红色的电话亭边又发现了一瓶未开封的可乐。而这个商家的老板有一个15岁的儿子，他说他在之前就已经看到了这瓶可乐，因为有急事要出去，想着回来后再喝，没想到回来以后警察已经到了。幸运的是他躲过了一劫。现在唯一的线索是那个路灯下的那瓶可乐上的指纹。当时在日本，只有留过案底的人才会在警方的数据库中有指纹。没想到的是，竟然真的找到了一个匹配的人。原来瓶子上的指纹属于一位中年的男子，他的名字叫做金元博，46岁。由于盗窃曾经2次被捕，之后又因为诈骗而被通缉，已经销声匿迹13年了。当警方费尽力气找到了流浪的金元博之后，他供认自己打开了那瓶可乐，他本能的舔了一下，发现苦，觉得是别人的恶作剧，就把剩下的没动的留在那里了。而后他也曾经出现过头晕、呕吐、恶心，但是第2天就过去了，所以也没有在意。经过警方的调查，发现他所讲的一切都是属实的，并非是他投毒，案件也就因此而停滞。氰化钠的致死剂量为 0.15 到 0.2 克。警方发现一共发现的4瓶可乐当中，分别对它进行了化验。那么结果显示，第1瓶导致惠元明死亡的可乐当中，氰化钠总含量为 1.4 到 1.6 克。第2瓶导致中年男子死亡的可乐当中，含量为 1.9 克。第3名在路灯下发现的可乐当中是3克。而第4瓶可乐在商店前发现的可乐当中的氰化钠含量竟然高达9克。这一连串的数字让警方感到了毛骨悚然。随后根据几名晨跑的群众的反映，从去年11月就已经陆续的出现了这些可乐瓶，出现的位置大概是6、7处，而且差不多每隔2、3天可乐就会被挪动一下位置，有时候会出现在更加显眼的地方。然而从去年的11月到开始的案发的时间段里，并没有中毒的报案，也就是说这个罪犯在进行着一个惨无人道的实验，他想测试可乐放在哪个地方被人拿走的概率更高，以及投放多少的剂量为最合适，既可以让味道不至于太苦，又不让喝可乐的人察觉到而最终毙命。猜测到这可能是有人在做活人实验，警察第一时间通过电视、报纸等媒体向民众大力宣传，提高警惕，让民众千万不要捡路边的可乐。顿时东京的这起事件在全日本变得家喻户晓，大家纷纷的提高了警惕，效果很显著。可是呢，总是有性格倔强不一样的人，你说你的，我做我的。过了1个多月，在2月13日的早上6点20分左右，日本大阪有一个39岁的男子，名叫森崎。他在上班的途中去自动售货机买烟，然后他发现自动售货机的机顶上放着一瓶可乐，于是他就顺手把它带到了办公室。同事知道了这个情况之后，极力的劝阻他千万不要喝，
因为上个月在东京已经连续发生了几起可乐中毒死亡事件，可是他就是不听劝告，觉得就是一瓶可乐嘛，没什么大惊小怪的，喝一口应该是没有事的，于是炫耀般的在他的同事面前如同英雄一样，一口气喝下了整瓶的可乐。在他喝完了这瓶可乐之后怎么样了呢？不出所料，他一个跟头栽倒在地上，开始抽搐。同事见状赶紧叫来了救护车，所幸的是送医及时，而且呢剂量不大，他被抢救过来了，第二天就出院了。听到这里，大家都觉得他是幸运的，但是令人不解的是，他在出院2天之后，在家中竟然自杀了。根据他家人的说法是，他知道之前东京发生了可乐投毒事件，同事也极力劝阻，然而他还是不听劝告，喝了毒可乐，自己感到无比的羞愧，就自杀了。这里有很多的疑点，按照常理来讲，这件事虽然是有点丢脸，但是绝对不到自杀的地步。这个自杀的理由实在是有些牵强。然而警方也曾经怀疑可乐杀人事件与森崎有关，因为他在中毒之后的一些症状并不符合氰化钠中毒的症状。然而警方经过一系列的调查后，找不到任何的证据，况且后来森崎已经死去，而且是死无对证了。在森崎案的第2天，2月14日，在东京车站的一个地下商业街，一名43岁的男子在楼梯口发现了一个箱子，里面装了40盒巧克力。因为之前发生了轰动全国的可乐中毒事件，所以这名男子不敢吃里边的巧克力，怀疑是投毒，于是呢他报了警。警方到达了现场之后，并不确定这些巧克力是否有毒，因为这天正是情人节，有可能是谁把巧克力忘在这里，所以呢警方没有贸然的拆开这些巧克力，而是把它当作失物来进行处理。可是过了很久也没有人来领，于是呢警方就把这盒巧克力退还给了生产厂家。厂家商检之后发现，每一盒巧克力其实都已经被拆过了。令人惊讶的是，在每一盒的巧克力里面还放了一句话，大意是骄傲而丑陋的日本人。经过化验，在每一片巧克力里都有氰化钠，而且那几个字是用日语的片假名写的，并且是印上去的。警察基本发现不了太多的有用的线索。另外，在2月14日的当天，在另外一个车站神田车站的厕所里，也有一名男子捡到了巧克力。神田站距离东京站很近，这名男子捡到了巧克力之后，在坐车的时候还吃了一些，随后就晕倒在地，于是呢被送到了医院进行抢救。不过当时医生诊断为食物中毒，男子呢就没有报案。第2天男子也就出院了。警方又对2起巧克力投毒案进行了调查，有证据表明在2月14日之前，车站里就有这些巧克力了，而且投放毒巧克力的人和投放毒可乐的人极有可能是同一个人。但是没有其他的线索，警方的调查工作也很难继续展开。当时这场事件发生后，轰动了全日本，导致一段时间之内，日本人连正常的可乐都不敢去喝。当时可乐的包装是可以回收的玻璃瓶装，但自从这件事情发生之后，大家对玻璃瓶的可乐产生了恐惧。为了消除这些恐惧，易拉罐登上了历史的舞台。因为易拉罐一旦打开之后，就很难恢复原样。那么人们也很容易就可以判断易拉罐是不是被打开过。在1977年发生在日本的这几起连环投毒杀人案一直是个悬案，在森崎死后，也就是2月14日之后，再没有类似的情况出现过。当时的刑事公诉期是15年，也就是说，如果在15年之内不能够破案，那么即便是找到了真凶，也不能给他定罪。然而最终这起案件还是没有能在期限之内破案，直到现在也没有找到真正的凶手。因此这些案件成为了日本历史上的3大悬案之一。针对日本历史上的其他的悬案，我们有时间单开一局。
我们再回头去看，随着森奇的自杀离世，投毒案件也就失去了线索，似乎森奇的死仍然有很大的疑团。这起投毒案件主要发生在日本的东京，当时引起了社会的恐慌。这样的一个随机并在公共场合设置危险，导致人毙命的，其社会危害极大，并且很难防范，所以捡来的东西真的要当心。小伙伴们，你们怎么看这个案件？欢迎留言讨论。今天呢就飘到这里，不要忘了点击喜欢和订阅，感谢您的收看。独在异乡为异客，每逢孤独看飘哥。Peace out。